看到这条黑色的东西了吗？海边潮水才刚退啊，最近天气比较热。这边发现了一只野生海带，一般来说成年海带的话能长到3-4米之长。这根的话还不是一个完整的，这个也是海边人餐桌上最常见的凉拌菜了。回家添点辣子，拌点醋，味道的话就挺爽口的啊。这个咔哧咔哧的，吃啦，好大一串。哇塞，我发现大货了，看见没有？这个位置，水坑底下，好大一根啊！哇，这个家伙，这个应该是赶海能抓到最贵的海鲜了吧？哇塞，别看它身上麻麻赖赖的，这个营养价值很高的。冬天的话比较多啊。哎，这什么？海葡萄吗？不要了。冬天的话会比较多，夏天的话像能抓到那么大一个的话就很厉害了啊！这个上货。哇塞，厉害了！顺道走啊，继续往前找。这边发现一只仰泳的派大星，是水温太热了吗？石头都不吸了。哇，这个颜值还是蛮高的。这个一般这种红色的派大星的话比较少见啊，带着。天哪，我在这个水坑发现鱼群了，好多！这边都搁浅了吗？这个。你们要是在这里晒太阳的话，不怕被别人做成小炸鱼吗？这个小家伙太可爱了，哇塞！它那个头上的话会有那个斑斑点点的，这种的话就叫多宝。然后还有一种的话叫偏口，偏口的话就没有它好看了。今天天气风和日丽的，看到那么好的天气的份上，就把你们都放生了。其实夏天的话，其实没有特别大的鱼，大鱼的话都跑到深水区去了。这些小家伙我们就不要了，放生了吧，走吧。这条船的话应该是搁浅了很长时间了，这边大架子都碎掉了，就只剩上一些海虹啊，还有青苔。这种闭口的话都是带肉的啊，这个就是个头的话有点小了，这个稍微大点的话就都给它带着。头上这种开口的话就都已经晒干掉了，碎掉了，这个就没什么肉了。哇，这个白白的肉看到吗？这个很鲜啊，这个大海中的推土机。来吧，展示。哇，每次挤这种摩尔螺都特别挤压，像这个个头的话就已经很大了，这种的话最少也得长了2年多了，超大个头，是啦。这个章鱼哥又在窝沙了，但是他好像没怎么握好啊，那么大的身体都露在外面。这种章鱼哥的话都带大米的，这个吃的时候可香了，这个脆脆的，肉比较弹牙，全是大米啊！哇塞，这个好，是啦。